滚出兔的梦，好，今天呢，我们要来认识一个新的动词。那这个动词呢，啊，真是很不幸，它刚好是属于第三组的，也就是不规则的动词啊。那但是同学，这种不规则的动词哈，说实在，大家看久了，你就会发现，哎，不规则归不规则，但是呢，它有一些规则在里头。那所以说，无论它怎么变化，其实很多同学是慢慢的看久，就大概猜得出来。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动词呢，叫做 gonet。好，gonet 这个动词，gonet 这个动词的意思就是认识，好，认识。通常我们来认识你，你认识我，我认识某某人，我认识某一个地方，我认识某一个城市，我认识某一个国家，我们用的都是 connect，好，这一个动词。那它的动词变化其实不难，哦，不难。同学们发现前面这个地方 je connais 这个地方跟它的原型动词的部分其实都长得非常像，唯一要小心的是呢，它的原型这个地方是一个一 a s o n c i r c o n f l e x 就是说一个一上面还有个小帽子，那这个东西呢在这里面就都没有出现了，只有在这里才有出现哈。好，那老师念一次，同学会发现哈，它后面这个尾音这地方其实是不太发音的哈，那这个是 gonnet。Je connais，好，同学注意到，je connais，s 是不发音的哈，tu connais，s 也是不发音，tu connais，il connaît，那个 z 还是不发音哈，elle connaît，好，都是一样，connaît 都是发音，都是一样的，所以这个地方是 connaît，connaît，connaît，好，那这个 nous connaissons。后面是 s 两个 s 呢，它是发 s 的音哈。Nous connaissons, vous connaissez。后面这个 ez 的是 e 的音。Ils connaissent。好，这个 s 要特别小心。Elles connaissent。好，elles connaissent。好，所以同学可以跟着老师一起念一次哈。Connaître。Je connais。Tu connais。Il connaît, elle connaît. Nous connaissons, vous connaissez, ils connaissent, elles connaissent. 好，这个 connaître 呢，它后面加的通通都是属于名词的东西哈。connaître 我后面加的都是名词哦哈。譬如说呢，我认识某某人，例如说啊，je connais Dale，好，我认识 Dale，我们班上有个同学叫 Dale，对不对？然后呢，他认识 Eloise，好了，il connaît Eloise，好，他认识 Eloise，好，这个是后面都是加人哈。那如果呢，哦，Eloise 这个地方是两点的，Eloise，好。那通常后面这个东西也可以加城市啦，加一个地点啦。例如说，tu connais Paris？Tu connais Paris？你认识巴黎吗？你认识巴黎吗？哎呀，巴黎那个地方你去过吗？你认识吗？好，所以我们后面接的都是一个地方，好，或一个地名，哈。例如说，nous connaissons。Nous connaissons le restaurant，有一间 restaurant 叫什么名字呢？例如叫做 Chez Clément 啊，有一间很有名的店叫做 Chez Clément，在 Clément 他家，好，这间餐厅哈，很有名的一家店哈。所以 connaître 我们后面接的都是名词哈，不会有加例如说我知道怎么做什么东西啊，那个东西呢是未来我们会学到一个动词叫做 savoir 哈，savoir 这就是我知道如何做，后面它才会加的是动词。好，这个是我们未来才会学到的。好，所以这一次同学，我们这次可以读学到这个。动词叫 connaître，哦，它非常的好用哈。Je connais, tu connais, il connaît, elle connaît, vous nous connaissons, vous connaissez, ils connaissent, elles connaissent. Au revoir.